看东西会吞口水。是不是有一点感觉了？开始感觉有是是有点感觉了哈。有吞口水就对了哈。对，你们看的是有谁看得出来吗？看不出来。你是咖啡吗？是黑色的。哎，你不要趁机充机油，你不要趁机充机油，你不要喝完一杯说我喝不出来，再来一杯哦，没有续杯哦。小力点。右边对，右边哦，很好。哪个你要换哪个？赢了。右边。加油。右边。请奶哥跟我们比吹牛。我先叫。三个六。四个四，哦，他有三个，看到没有？五个四，看，你三个对不对？他一个，哎，你看啊，被我骗到了吗？五个五，哈！看大家皱眉头。开，你两个啦。三个。什么东西？三个五。啊，不要一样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怎么会打五啊？连输两局。你连输两把哎。哪个？都行都行，哪个瞄准？瞄准来丢。对，哦，好，对对对对，拿这个杆，拿这个杆，对，快快，大哥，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，你不要掉进去了。我想玩的就像猜起来，大哥好可爱哦。我们欢迎今天的大来宾真功国成。紧急刹车进场，三位，看他们这三个人从少工看到中工啊，真的很感动。真的，我们现在还是少工吧？对啊，我们从合作冒险骑兵到现在变冒险机型，冒险机型，冒险伤兵。哦，没有，但真的很开心，因为我们拜托了好久，真的很大概至少有十次，终于邀请到陈哥来。而且今天特地为了你，今天都是你的亲朋好友伙伴。你看那边有合作的伙伴，对啊，因为我怕你会孤单。有我的师弟，对不对？我的搭档，对。为什么要这样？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们了解你，也就是说，你今天如果发脾气的时候，至少他们可以安抚你。我怎么不会什么发脾气？有没有发脾气道理？他不会发脾气，我玩了玩了多年，对对，我多开心，是不是？我是来团圆的，团圆。风沙太大。我是好相处，我不是没脾气，我跟你讲，也不用到发脾气啊。我没有，我要很热哎。谢谢你为本节目的贡献。是有陈哥来，我们都很开心，因为我们其实节目一直以就是很辛苦著称。那因为呢，几次呢有一些综艺界的大哥大姐来啊，比如说有谁呢？比如奶哥啊，奶哥之前，奶哥后来有整个走完全程吗？有啊，而且我们那天大家玩得好开心，谁不走完全程啊？对啊，冰冰姐都来过，冰冰姐来过，冰冰姐来看你们吗？没，他是来玩，我也是玩游戏，然后丽静也来过了，丽静也来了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我们还有跟他一起做这个动作，我们也一起玩了，好的，很好看啊，那节目真的，曹大哥也来了，大家都来了，就差你了。哪个是主镜头啊？这个，哎，对不起，让你们久等了。他一定是你吧？因为以我对小颖的了解，哎呦。真的吗？他一把五花放中间，那你可以帮我们讲出来里面每一个数字吗？这个是多少？二十。这是二十。啊，这是二十。这是这是十，这是五。一二三，二三。哎，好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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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二三，三。好强哦！好扯哦！视觉的冲击。神预测，那我们请陈哥可以再帮我们感应一下吗？预测一下，陈哥，小心，不是重点，你不在于我们，你是在跟他的对抗，因为刚你被他，你猜中他之后，他很懊恼，他这边非常用心在排，五十五二十五是？对，
跟刚一样，跟刚一样，跟刚一样，十五、十五、二十。他刚才他在猜他的逻辑。开左边。好，先开左边，在这里。好，十五，十五，好，中间，中。我刚说这是十五，对，要说这是十五。我说十五啊。你说这是十五哎？十五，十五。中一个。他该不会这里是五吧？应该就是五了吧？我跟你们同时开了。对，对吧？对吧？来这边，两国一起。二十五，一、二、三。你要不要算？你好扯哦，你好扯，你怎么会？他很会猜这种逻辑的东西。不是，你去当算命应该比在演艺圈更好。我认为啦，以我对小颖的了解，他会他不敢看你眼睛。他撇个眼睛不行，他会这次直接顺板，从小到大。哦，因为会全变，从那边小下过来中大，真的假的？哎，我不要用五了啦。看哪个？哎呦，好，数到三哦，预备，一、二、三，哦，还有二十哎，三，三，给我两千块，为什么你会被神预测？哎呦，被写好的签，神预测。今天这是预测，因为中间没有出过，我在想是，他会把中间变高之后两边对调。哦，比起上一 round， 所以就是低高中。哇塞，中吗？一、二、三，三。我的妈，你怎么可以？好紧张哦！一、二、三。你我要去买香拜拜了，大家跪下来，大家跪下来了，四过全对嘛，对不对？他们怕你猜透，他们换人摆了耶，怎么换？换人摆了还被你猜透，全对，太夸张，十二波全对，过年玩第一次露营也是 OK 的，对啊对啊。这只猩猩长得好像张文琪哦，他就是张文琪。还有人吗？啊，我跟张文琪哦。可以啊，我猜对了。等一下是，哎，你跟张文琪，你讲都是威力。我跟你讲，张文琪，我们在其他节目有碰过他，他是疯子，就是英文怎么说 ？Elephant。动物园怎么讲 ？Elephant。啊 ？Elephant。那你用 Elephant 造句好了。Elephant is very big。是，张文琪在公司上班的时候 ，Elephant 多钱？我怎么讲啊？在那边弹个你死，我用的钥匙。在那边弹个你死我活，然后抽到五趴，心情超烂。那个火气会上来。运气又真的这么差？算了，一起开了啦。反正一定有一个五趴啦，对啊，两个一起开了啦，不开我开，不敢面对现实，让他面对自己的命运。看你帮我开，好，我帮你开，好，我听大家的声音，我来感觉。数到三哦，数到三哦，一、二、三，三，一，我果然出文了啦，25，恭喜你，我果然25，确定，而且我都把我报告了。新的一年五八万我们这里面都是现金立马给，我们都有拿过的，所以真的带回家，带回家，买还不用签劳保，有真的假的？你们这喜欢有这种事情？凹了凹了，我们用了一次都没有坏掉，你来马上就坏掉了，太激动，我一辈子没有录过真的节目，知道吗？我自己一辈子没做过真的节目，好真实的一句。
句话哦，玉林哥，这是你录完这个节目的感言，对不对？我脱口而出把这个话讲出来。再来，两箱里面有一箱是大奖，这个好了。哦，好哟，玉林哥拍过了这个。一二三，哇！三哇！每次来宾抽都会抽手钱，我们主持人赢都抽不手钱呢，八千块啦，拿出来拿出来，我们没有输，你们为什么不相信？我们说饥饿游戏是真的会送的，安内啦，我就说是给真的啊，兄弟耶呢，今天真的好棒。我们的节目实在是太棒了，是我们除了找出稀有的来宾来饥饿游戏愿意来之后，我们慢慢的已经找的这个方向已经朝向这个台湾之光了。哎呦，陈冠宇，欢迎。哎呦，厉害了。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就去年十二强中华队的投手，哎呦喂，而且呢，在这个五场的初赛当中，他创下了所有投手啊梦寐以求的一个成绩，防御率是零。也就是说呢，他初赛五场没有丢掉任何一分，好厉害哦！而且你看人又帅，又在日本职棒效力罗德队。跑起来，跑起来！这个变化巧投的好，可以啊，很好，这投手是不是有教练加油他？真的耶，我们怎么没想到这样讲啊？这叫变化球，还来得及。哎，是是是，你那个刚刚的变化球投真漂亮，漂亮，完全有骗到打者，他们全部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没有，他这个就是我们常在比赛会看到投手的假牵制。对，啊，不要这样讲，说啊，我这边是不是一垒，这边三垒？他会先做一个这个假动作，但其实又往那边。对对对对，你看这样子是不是？哎呦，厉害！所以刚刚是最后一个是。我没有听到旁边的二垒，我怎么一垒啊？怎么只剩下我一个人？所以蓝被淘汰。哒啦，请跟王老先生报道。六号。有人淘汰了，还好不是我们队的。谁给我补枪？还好不是我们队的。哎，好啊，是你被淘汰，你在那边干嘛？陈冠宇真的是很会丢哎。那我要回去现场，对不对？两位介绍长腿的，旁边这位是一位。好，我们这边的LAMY GIRLS 宜萱。耶！不闯巨人国。对啊，对啊。接下来轮到橘队第三棒。好，来LAMY GIRLS 宜萱。欢迎。宜萱，平常杰斯哥怎么教你的，你知道啊？记得效果啊，我们要效果。好了，来加油啊！我们现在最棒的效果是过关，没有人过关。对，过关才是最棒。丁少英，预备。马上给你。经过严密训练，你要教你的艺人是被观众喜欢。你这样公开来叫他这样子，他被讨厌，对你有好处吗？你经纪人怎么当的嘛？我刚看的感觉，他应该不是故意的，他是用脸着地耶。我跟你讲，就算用脸去撞墙，就算真的要坐下，我也不会选择颜面落地的这个。3、2、1。
以轩，啊，以轩，以轩，以轩，八二一，打够，八二三四五九，一三八零八七，最好是可以唱一下歌，那是最好的，好不好？我们在这个时刻我已经讲了，我们滑下来的这个过程是绝对不会剪接，它不会有任何的剪接点。在这个时刻，你只要有打歌的话呢，它是全速播出，剪接是没有办法。听到了，听到了，来加油加油，数字跟位置都要对。真的没听到？他现在从头到尾，他第一句只记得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勇气的每一秒，因为是我干扰他的。他真的一直在跟。因为我其实就是在抓下来的那一刻，因为我刚刚一直跟他讲的一个什么关键，滑下来的过程根本不会剪接，你要趁这个时候打歌啊！刚已经念过一次，你现在还要再念一次？我有想听呢，你刚已经念过一次了。好好，对，哎，给他听讲，我们给他讲，你不要要再听你念一次。但是我是。你唐三藏，走，他拿了一把枪，结果是奥炮。有啊，对，好来，等一下我分不出来。没有，现在是没有，断气了吗？不快啦，这个很强哎，分到你们拿拿看。哎，你这双管很强哎，你这双管齐下哎，哇塞，你不会用啊？你这是火箭筒哎，他连续发射哎。